要解决什么问题？我想解决我女儿咳嗽的问题，她咳个不停。哦，我要解决这个问题。我看到一个河马，很大的一个河马，嘴巴很大的河马，在喷气啊，喷气啊，河马在喷气啊，喷什么呢？河马知道的吧？河里的，嘴巴很大的。他在喷的时候就赶了蛇走呀，好多蛇过来呀。你小女儿现在精神状态怎么样？再说一遍，就有回音。啊，我说你小女儿那个精神状态怎么样？她精神状，她就没有力气。哦。那个。其他还好吧？疲惫啊，其他还好。哦，我就看到好多蛇呀，涌过来呀，好多蛇涌过来呀，然后啊，啪，那河马在喷气啊，那咳嗽就在喷气赶蛇呀，好多蛇过来了呀，好多蛇过来呀，好多的小那个蛇啊，那个小也不是小，因为。哎，好。为什么有回音呢？哦，这边声音关掉了。现在好了，现在好了。看到好多那个蛇啊，很长啊，那个细蛇啊，过来的时候啊，那个河马呀，啪，啪，河马也在喷气啊，所以看起来咳嗽啊，拼命咳啊，那咳是在喷蛇呀，在那个赶蛇呀，啪，好多蛇啊，那个河马在不停的在赶蛇呀，你现在你说怎么办呢？我说什么？那你想想现在怎么办才能让那个咳嗽停止？也就是让那河马不要喷。目标是什么？目标就是让蛇离开。让蛇离开。对，蛇离开了，那河马就不喷气嘛。它喷气。那就是为了让驱赶蛇。对，赶蛇，所以它在赶蛇的时候拼命的像喷呐，像咳嗽啊，看起来。那蛇既然找那个河马的话，肯定做错了什么事情呢？那这样的一个状态的话，那就把你小女儿看成河马，有好多蛇来找她，我们就这样去慢慢自己就这样，自己就慢慢去定位，然后你就对那个小蛇说，你既然来找我，肯定是我做错事了。你既然来找我，那肯定是我做错事了。对，一承认自己做错事了，一个蛇少了一半呀。刚才很多的蛇过来，蛇一半，眼前就消失了一半呀。你继续说，你既然是来找我，你既然来找我，肯定是我做错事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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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现在那个剩了1/3到1/4了呀。继续说。你过来找我，肯定是我做错事了。你过来找我，肯定是我做错什么事了。你过来找我，肯定是我做错什么事了。好像。过来找我，肯定是我做错什么事了。好像一股气啊就往里边回了，刚才拼命往外喷了，好像慢慢往里边回了。继续说。你过来找我，肯定是我做错什么事了。你过来找我，肯定是我做错什么事了。然后你说，一方面我厌恶那些动物，一方面我厌恶那些动物，一方面我又想吃那些动物，一方面我又想吃那些动物。
继续说。一方面我厌恶那些动物。一方面我厌恶那些动物。一方面我又想吃那些动物。一方面我又想吃那些动物。一方面我厌恶那些动物，一方面我又想吃那些动物。你说我也想不明白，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呀？我也想不明白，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对，你现在想想，你既然你厌恶的话，一般来说你厌恶它，我就根本不理它了，你干嘛还要吃它嘛？你就内心有个想法，升起一个念头或者什么，因为要想想这个，你以前没想过，只说厌恶，但吃的时候就不嫌厌恶，就不厌恶了。所以，你说对呀。我看灵牌上说，看了这么多案例，都是由吃动物引起的。你说这句话？我看那么多灵牌，都是因为吃动物引起的。好多案例都是由吃动物引起的。好多案例都是由于吃动物引起的。看了这些案例以后，反而强化了我对动物的厌恶。看了这些案例以后，反而强化了我对动物的厌恶。而不是反思自己不应该吃动物。而不是反思自己不去吃动物。而不是反思自己不应该吃动物。而是不是去反思不应该吃动物。对啊，现在我就是说，除上帝的对老鼠的厌恶，包括你前阵子排的时候怕所有动物，然后呢，今天呢又看到那个河马拼命在那赶那个蛇啊，然后这里边就出现对那个动物的厌恶啊。你看那些灵牌案例以后，感觉好多病啊或者问题是由于动物引起的。由动物引起的，而不是说吃动物引起的，所以强化那个由动物引起的，由动物引起的，而不是强化成了吃动物引起的。所以在这里有个误区在这里了。应该强化，脑袋里记住一根弦是应该吃动物引起的，应该是吃动物引起的，而不是由动物引起的，而不是由动物引起的，是因为吃动物引起的。动物也没招惹你，你也没有应该厌恶他们和不应该厌恶他们，也没有应该厌恶他们或者不厌恶他们。只是说你吃了它，它来报复来了。只是说吃了它，它来报复了。吃了它来报复来了。只是吃了它，它来报复来了。我们强化了被报复的过程，就产生了这样的厌恶的感觉。我们强化了报复的过程，所以呢，就产生了厌恶的感觉。所以就产生厌恶的感觉。实际上，真正的原因是自己吃在先，自己做出在先，他报复在后。是。第一步吃在先，第二步报复在后，第三步才产生的厌恶。现在呢，你倒过头了你的历程倒过头来，厌恶动物，就把个吃给忘掉了。应该是吃，首先是吃是不对的。不应该是。对。吃动物。吃了动物以后，才产生了那个来报复。但是你就看中定在这个报复上面以后呢，产生了厌恶。然后你对它的厌恶，那些动物就来了。所以说，应该来说，你最近几个月以后，你看看那些案例，看看产生了厌恶感强化了。所以呢，刚才那老鼠来了，现在呢蛇来了，厌恶了一个。现在的那个这么多蛇过来的话，只有像河马这样这么大的嘴巴，来吹气才能赶得走所以拼命克。
拼命磕啊，要把蛇赶走啊。所以这个磕得很厉害，这个就磕得很厉害，就像那个要河马这么大的一个嘴巴里边呼出来的气才能把那个蛇赶走啊。当然，真正的应该要从哪个地方反制呢？要从不应该吃动物，而不是对动物厌恶。第一步是自己做错了，第二步他才报复。现在呢，你变成那个他来报复，看成了对他的厌恶，那出了这里呢？这几个连贯的呢？包括上次那个羊烤那个眼睛呐。首先就是因为吃了羊肉串引起的。羊肉串在火上烤嘛，被烤了一个，他倒过来烤你眼睛了呢，所以发出强光来照了眼睛。你说我现在要纠正我自己的想法。我现在纠正我自己的想法。纠正自己想法的时候，眼前蛇没了呀。现在眼前没蛇了，河马没蛇了，河马也闭出嘴来了，是就这个观念。明白了吧？现在？应该是先想到吃动物不对。所以呢，你原来那个错误的想法是对动物的厌恶，而不是想想自己吃动物是一个极大的罪过。我以前想的是，我以前想着，他来报复我了，我也不敢吃了，我吃不着肉了，我就觉得我就不喜欢他们了，有种那种感觉。这个感觉还是其次的，这个是还其次的，内心更深层的就产生了厌恶感，这个让你自己意识不到，那我灵牌分解开了就看到了。明白了。对，这种就是细微的变化，内心变化了以后，因为意念上的变化，他就感觉得到。那是我这种感觉，怎么会我女儿咳嗽，跟她有？动物报复的时候往往是报复你身边亲近的人。如果让你自己咳嗽的话，你拼命忍，你还忍呢。就像你身上有划痕的时候，你自己忍，但小孩身上出点问题就着急了，就要赶紧处理了。所以动物也懂的，它要报复的时候，有时候就报复到你自己麻木的时候，就报复你亲近的人。所以这个咳嗽还是你那边引起的。那我要改变观念。所以说应该来说，因为我刚才排了一看连贯的事情，我刚才一开始也没有接到排那咳嗽的事情，排你身上那个，排你身上的时候，你看那个老鼠用那个叉子插你，因为你对它有厌恶感觉。我排完了，我现在那包都不痒了。本来痒得很，现在你去摸它都不痒了。就好那包在那里。就这那有包，但是闲闲一摸又疼又痒。对，因为那个。对，因为那是没排之前，它持续不断的一直在刺你，在进行当中。现在它已经不刺了，只是留下一个伤痕。留下伤痕呢，你用那个亮子水再涂一下子，这样修复快一点。就是以前的话呢，你即使亮子水放上去也不管用，为什么？一边在恢复，一边新的被刺了，就是不断在吃，不断在吃，不断在吃，你修也修复不完。现在呢？对，我放亮子水了也不管用，还是痒，还是疼。因为它刚淋排完嘛，现在已经都不痒也不疼了。因为它不吃了嘛，所以说是那个，这个就是不是说我们讲故事就实实在在同时进行的呀，同存在的呀。我说的时候就存在的呀。现在刚才同老鼠一沟通以后，老鼠走了以后你这边就不痛不痒了，一样的呀。
刚才你就说对动物的那种厌恶感，把它放下以后，平衡好。首先自己吃它就不对的，而且吃它的时候就没有那种厌恶感。好，我要。然后呢？我要有这个。然后呢，从灵盘当中看到人家那个好多病是动物引起的，这自己吃的不反思自己吃的，反思了一个动物给人类惹了麻烦，所以呢就强化了对它的厌恶。这里有个搞差了。你要那么一说，我好像确实是这样，好像是这种想法。啊。那我们要变一下。啊。是我们吃动物不对。啊，吃动物不对。不是动物。而不是动物的存在不对。不是它的存在不对，不是它的存在不对，是我们吃动物不对。对，吃动物不对。你呢，只是看到那血淋淋的很多案例，就是这动物报复上来了。好。那我就改变观念。啊。OK。好。对。就没有这种厌恶感的那些动物也不招惹你了，所以呢，好像一口大气就松过来了，缓过劲来了。刚才那河马，拼命吹气啊，吹的这个声嘶力竭的吹气啊。我看到那么多蛇过来，我都自己吓一跳。所以我问你你女儿的精神状态怎么样？那个还好，因为后来我看明白是一种形象的。河马同那个蛇就有点像那个决斗的感觉，所以呢，还好，因为是你要是年轻人嘛，如果年纪稍微大一点的人呐，如果看到那么多动物过来的话，这个人就很不妙。所以刚才我问了你说还好的话呢，我再排下去就看到原来是在对决。不像那个人家吃了好多那个蛇，然后蛇成群结队来报复，那就情况很不妙。这是一种提醒，一种对决。反正就记到心里去。好。好像这个过程呢，就是一边我在同你聊，一边在排，一边就是启发，慢慢记到心里去，观念改变了，他能感应得到的，他就跟着改变了，然后他们就走了。他一走以后，那个河马就安静下来了，不然他张着这大嘴巴，一直气出来咳嗽啊，咳嗽，这个咳嗽实际上赶那个蛇呀，赶蛇呀。对，他都不停的在那咳呀，一下不停的咳呀。那表面上看起来是在咳，实际上就是河马在赶蛇，就这样的，要这样的。使着力气在那赶。你看他也是，我看女儿就是那么咳，不停的在那咳。好像他也是浑身都没有力气了，他们咳的都已经没力气了。对，他就是这个咳嗽就是武器了，就是像那个就是武器对抗那些那么多蛇啊，不是一两个蛇啊，很多曾经记得我数都数不清的那个小蛇啊，也不是叫小蛇，就是叫细蛇，眼前看到不是细蛇细的，就跟水蛇。对，水蛇那种。对，而不是那个大蟒蛇，不是那个很粗的大蟒蛇，是那个差不多那么细的，但又很长，很多就是立起的就涌过来，那个河马就只能吹气啊。河马吹气，张个嘴巴吹气嘛，就是表现出来咳嗽嘛。好，那我就是要把我的观念，由厌恶动物变成人不应该吃动物。从厌恶动物要改变成纠正到，不要吃动物，而不是去厌恶动物。好。首先你要想到，动物没招惹你，是你招惹在前，吃它在前，然后它来报复了。是。然后呢，你如果砍一截，把自己吃动物这一节不看，只看动物来报复的话，就确实很可恶，让人得了那么多的毛病。那就厌恶他了，但是要把那个再往前跨一步，原来是自己错了，只是他来讨债的，对，把这个观念搞清楚了就好了。好，知道了。好。
现在还听到咳嗽声了吗？应该慢慢会。还在那咳2声。啊，对，慢慢会平息下来。好。啊。那我一会儿看他有什么进展，应该。会慢慢好起来。哎，对，慢慢会好起来啊。好。他有没有这样的观念呢？对动物啊，应该他没有吧？他都喜欢动物，他很喜欢动物，他其实很少吃。好。他不怎么吃动物。那就这样啊。好。回头再说啊，好。拜拜。